天气要精彩，欢迎收看由 TV 为您带来三星 WTG 外卡赛穿越火线项目的比赛。本次大赛由三星冠名赞助，感谢饿了么带来的穿越火线 QQ 飞车以及坦克世界对 WTG 的大力支持。哎，首发来到第二场比赛地图潜艇。是啊，而这边的话，由于第一张地图的话 AD 时空是失联，所以说这张地图他们必须要想办法拿下。我们看到摩登这边是率先作为保卫者，直接是一波前压了，A 点的一个前压，直接是打乱了 AD 时空这边的阵容。看来这边半残局处理三打五。剩下小光、一文、Duno， 那这边的话，哎，应该是有一个看的啊，是一文。这妹子衣服挺不错。其实上来的话，还是摩登艺高人胆大，直接往前压了一波。一般性情况下，第一局开局不可能是打得这么激进。是的。而且可能也是想借助前面一局反败为胜的一个气势啊，上来先压制你一下，让你感觉我的整个防守体系可能就是往外压。兵法有云啊，出其不意，对不对？后面呢？避之避啊，那知道就好了。哎，不是，导播忽悠我，拿突击不易避之避。我们看到整个屏幕的左下方啊，这个时间段的话，也是正好是吃晚饭的时间。如果你饿了，赶快扫一下我们屏幕左下方的一个二维码。是的，那直接进行一个点餐。摩登拿到第一场比赛胜利，啊，不是，第二场第一局的胜利。嗯，对不对？小伙子说话说的挺溜。我刚刚。准备点饿了吗？没注意啊，你不是刚吃过吗？我刚出国，不让再吃一次啊。啊，我现在戴了一副特别骚红的眼镜，青春在骚动。嗯，待会儿然后我们也是来看一下。好，田峰这边又是率先击杀了李思南，应该是在木门吧？对，这边的话，其实啊，摩登应该说把整个防守的节奏是控得非常的舒服啊，就是他不让你太过于轻松的进入到任何一个点。然后这个点你可能稍微一不仔细，稍微就有放松警惕的话，就可能这个点上面就被人偷掉。是的。那我们看一下一文这边，又是我们看到连续两局啊 ，A 级时空这边是开局没有办法是有一个人员冲突情况下进行布局，这边田峰是狙掉了一文。那其实慢慢觉得一文现在随着整个年龄的增长，然后赛事经历的多之后，他初期那一种靠枪法靠反应这边的话可能会像现在来说会比较少一点，他其实这个时候慢慢也是改变的方向，是像一个稳定的选手一个进发了。是的，这是所有这些选手的一个必然路线。这边应该是打一个一狗，但这边哎呦 ，AG 时空这边第二局的战术是出现了一些问题啊。残局李思南死了之后，剩下的人就各自为战了。这样的话其实是不明智的。而且前面我一开始说了一个一狗的战术的话，就是一个术语，就是我五个人，然后放一个人去到另外一个点，然后四个人放狗就放狗，非要一狗，哎呦，因为有一狗两狗这种说法，哦，这都是打残局这种变通的。那五个人抓一点就五狗藏獒战术是不是？那是你说的，我这边绝技要向了强抓吗？没有机会，因为后续我们看到动物兵是有一个补枪。是的，那有队员补枪的话就是没有办法了。我现在时时刻刻都得提防着 KK。看一下这边 ，AG 时空的话，一颗红烟风就应该是想要有一个 rush， 果然是 rush。哎，但 Duno 一个人包匪冲的太靠前了吧，绝技上来补枪直接是被田峰狙掉。是的，这边 Duno 包是被锁住，如果这个时候 Duno 死掉就危险了。而且现在一波快攻已经被对方发觉你的意图，如果说你现在不转点卡在一个点，很容易被包夹啊。这边战员贝尔是一个反绕，果然直接是清空掉。这边就是什么你知道吗？包匪的 Duno， 他冲上之后发现自己是包匪，然后不敢动了，回撤，因为他知道一旦他死了就完了。但是一个 rush 的阵型，你第一个人往后缩了，那所以整个后面队员就不知道在干嘛了。是的，我们看田峰连续两局开场率先杀敌，又是狙掉了出来偷的，从 B 点出来偷掉了一个小田峰，已经七个人头了，全场 ace， 而且这个差距有点大呀。这边小光和Duno还没开张，对，那其实这个时候 AG 啊还是没有适应对方这种防守，但这边好在后面李思南和绝技是在 A 点做了一点文章，但这个时候看一下李思南后面队友有没有反应过来，看一下啊，也是跟过来了，三打二局面还是有优的，战员被
在管道里面 Jerry 这边也是在反绕，但反绕的话基本上对面向好包残可能有机会。是的，这个有看到，有看到，这样的话等于是把 Jerry 的位置给卖掉了，因为这边还是从中厅控的话应该说是比较好控。两人回防，看一下这一边Duno 一个人能否刚住啊？好的，还是靠李思南，这句话等于是李思南一个人拿下的。是的，成功扳回一分，1-3。你看李思南前面这一局应该说发挥的非常出色，因为也是靠他一个人打到 A 点之后，嗯，这种时候看一下，哎，这样也被一个打包 Q B 点的一个前压。我发现摩登现在特别特别喜欢打的比较崩快，化被动为主动。是的。最好的防守就是进攻，但这边我们看到小光，哎，这个压的有点太小了。好的，这边后是第三个，哇，这个压的有点太过于，我觉得小光这个位置 camp 的好，同时他枪后续枪也控得稳。是的，那这一局的话，如果被打成的话，应该是对于摩登这边士气上面会有一些影响，因为开局是贝贝一个 double， 是贝贝 double Q 吗？对的，这样也被了一个 double Q， 然后结果连续这波压的有点太不明智了。不是说不明智，是嗯，整个前压的队形是松掉了。是的，收点的话，我们看到第三个人被打掉的时候，他找出来的话就可以嗯补枪补到，帮队友补到，也不至于说让自己两个队友被打掉，一换二。但后面的话他这边没有过来，看这边又是一波前压。好的，这边的话我们看到 AG 也是知道你这边有这种打法之后做了一个针对。再看这一边 B 点的话是挡啊，原来这套战术我们看到其实 AG 想打的是一个二三包 B， 但是在包的过程中直接是清空掉，3-3。还有下一个包，如果这边摩登再顶的话，我真不信了呀！已经是连续顶了三四把，四把四局，四局吗？啊，四局，这波没有顶了，再顶的话有点。因为是最后一分了嘛，对，上半场最后一分。是的，我们猜一下他下半场黄边作为潜伏者会不会第一局打 rush？ 我觉得 rush 的概率是有的，真有。看一下这边包点田分是架住啊、哎，直接是站在整个窗口了。这边东壁是摔死，没办法，他的血量很少，我们看到其实是的。这边绝技还是犹豫了，看到 Duno 最后一个 Duno 现在包应该是没有被发现，没有办法强打。其实这个时候 Duno 的整个准心完全是出现问题，并没有瞄到。是的，那这样的话双方的一个上半场是打成了3-4啊。其实这个时候整个半场我们看到AG 这边还是反应比较快的，如果说他反应稍微慢一点的话，很有可能比分就是会被拉得更大、那这边我们看到作为整个 AG 这边指挥的话，应该说也是非常的对于场上比赛的一个阅读也是非常做得到位的。是的，而这边摩登的话其实还是一点浪了，真是浪了，因为3-0这样大好局面，而且是感觉对方可能没有人断后，断后的情况下直接是一波前压，这一波前压给打造成了一个打击非常大的，后面的话又是在前压，直接是被对方打了一个针对，这样的话他等于是说把对方想得太简单了。嗯，因为可能是连续两局的前压，这倒也是成效的。对，感觉手有点热，所以一下放锅了。看一下，我是小光，我为自己代言。看一下这一边摩登啊，没有像小龙所说的一个 rush， 但很有可能是包庇，包庇，不像包庇，整个战术套路目前看起来的话还没有成型，有点像。打连接然后转 A 吗？没有转 A， 直接是打一波，但这一波的话不明智、哎、直接是没有铺任何道具，直接打的话直接是被清掉，这就不明智。因为如果这个时候你把烟雾，我看到它是有两颗烟雾封住了 B 点，如果说你这时候把烟雾封在 B 点然后打连接反绕 A 的话，这套战术倒是可以有可能。可能他们刚刚听到我说打 B， 对不对？临时决定就打压 B 了。这边一波是顶出来偷掉了 Jerry， 这波进去感觉是太过于轻松了，没有太想当然了，想当然的认为对方可能会有一个嗯防守漏洞，但是这边他是没有做到一个任何的侦查就直接这样 rush 的话，其实还是有点赌，但是没有赌对。是的，赌的性质有点重。还有一种可能，嗯，就是研究过 AG 这边的一个录像，
demo， 然后认为他们下一场开局可能作为保卫的第一局，他是有一些其他战术，但是第二时间是 B 点这边时间最少的、啊、算了一个时间差，但没想到可能是没有算准。对面说你看我录像，我早都知道了，对不对？所以我临时画了一下。这边三打四，田丰是狙掉了这边的 No Love， 田丰狙掉了 Even 啊，好吧， No Love 是这边被绝技打掉，是的，眼花见谅，哎，老了没办法，奔三的人了都。田丰的狙掉 No Love， 一个队的人 TK 啊 TK 吗？这边三打二，哎，这边田丰好的、哎、一个侧身，这边就是一个漏人啊，是的，这边二打二，宝仔身上要打要包，但是补枪慢了，还好，一v一绝技转点，就是说转点的话应该不能转，还是预测对方可能从 A 点回防，看这边开这枪，哎，这么好的一个机会，换成小龙早就点掉了，哎呀，我告诉你做人要低调。但是小龙其实在点掉这个人之后，在此之前他已经被前面小光给杀掉了。这边还是25秒，看一下怎么打。他绕 A 点的话不可能，因为这个时间的话，像我的话就可能会进行一个反绕这边的连接。哎，因为连接这边的话其实对面也可能卡，同时我走，但是我感觉悬呀，我感觉悬呀，走点还是急的。这边的话脚步放出来了，吉吉斯米，哎，这边看到了，哎，看到就不一样了，哎呦，看到就不一样了，对不对？不，我感觉绝技应该是第一时间看到他的呀。没有，绝技看到他，然后看到他下虾包，最后他为什么没有拉出来？为什么没有？这个就有点送的呀，演戏演的真心的有点太假了。晚上可能定好要去自己腿。好，这边是一波 rush 了 rush 了 rush， 然后看下这边爆点的话，应该是有一个闪光，两个闪光。拉窗台，李晨曦这边好，直接是清掉了。那李晨曦这边是炸掉 No Love， 三打二，看一下直接清掉。那其实在打整个 A 点，我看到这边站人位是有个32，就打 A 点的时候，我们看到国外队伍很多都是喜欢打你这个点，我不丢闪光，我直接丢两颗手雷把你炸飞了。是的，还有是丢闪光丢在瞭望台，结果各种闪光丢不进去。那其实国外队伍就是一种很简单的说法，就是说，炸弹能解决的问题不是问题。探点就雷探点，这边是哇，一换一，看这边好的 No Love， 那 A 点的话，这边还是 Duno 还是稳了一点啊。对，这边的话就是两条狗，看到没有？两条狗，其实真正的主力是在 B 点。是的，这边其实也在骗，但是好像是没骗成功，骗成功了，啊、整个骗成功了，连接位的防守全部去了 A 点。其实前面 Duno 的话已经是故意留了一手了，防止对方打这种突袭战术。是的，但这边的话3-1，最后一分，赛点到手哈。这边意识空有点悬，我感觉摩登最近变化是特别特别大。对，整个就通过一些常年的一个赛事的积累之后，然后队员自身的一个慢慢的提高，是的，然后融合所有五个成员的话，其实提高是非常大的，也是非常恐怖的。是的，这边看一下探点，手雷炸一下，看到一个，但他后点这个不知道，看一下这边怎么处理。小光一颗反闪吗？啊，一颗手雷，这个时候杰瑞还想去拼啊，太哇，这边打一个提前量。侧点这边李思南没有点掉，好的第二个，但这边侧身还有直接换单，因为是卡在一个死角，哎，这边好的，二打一，最后成功也是打掉一分，那这样的话也是要恭喜一下摩登电竞是成功获得胜利。是的，那其实我们看到。